来台湾抗争的工人全部的违法逮捕，而且强制的遣返出境，而且到现在他把所有来过台湾的 Heavy 工人全部列为黑名单，到现在全部都禁止入境。好，这样的做法让永丰余这些在背后做这些官场决议的高层可以很放心的在台湾轻轻松松的享乐，在台湾轻轻松松的洗钱。好，这就是台湾的永丰余的作为，还有台湾移民署的作为。何素川对外说，他一直在韩国是因为经营不善，没有办法经营下去了，所以官场是不得已的决定。可是实际上，从2008年他们从京东方收购海底之后，他在干嘛？他忙着在洗钱呐、啊。大家有注意到新闻吗？2008年他们就开始超大，资本不断的跨国流动，他可以几亿、几亿、几十亿的在洗钱。但是对于一个才70几位工人的这个样的工厂，他可以随随便便把它关掉。这七对来台湾抗争，到底他们换来了什么？换来的是一个工会干部裴爱炯在资方的威胁下被逼迫自杀了。他换来了什么？换来的是他的遗孀在何寿川的楼下静坐露宿抗议，甚至还有工会干部绝食。结果何寿川还有他的资方完全连出来见一面都不愿意。他们换来的是什么？他们换来的是这些所有来过韩国的工人，到现在全部之前全部都被违法逮捕，全部都被赶出台湾，赶出国境。好，他们换来的是到现在所有这些工人想要再来，通通不能够再来了，因为移民署完全禁管他们入境。这移民署的入出国及移民法这些公权力的行使，到底有没有用在对的地方？它的正当性在哪里？你是在保护一个闯祸的妈宝永丰余集团，还是真的在行使一个国家正当的公权力？请我们政府、台湾的移民署，还有今天在这边被迫要出来执勤的警察，我们自己再想仔细好好想一想，我们台湾的人民也仔细好好想一想，这样子的企业真的值得我们使用国境高权来保护吗？6月16号，韩国民事法院针对 Heidis 的解雇案做出解雇无效的判决，这不仅揭示了官场措施缺乏合理事由，更认定它不符合韩国法律上规定的大量解雇要件，所以它是一个不当解雇。韩国的法院认为Heidis 的官场和解雇，第一，不具备韩国法律上这个经营上的急迫必要性；第二，也没有做到回避解雇的努力；第三，更没有与工会进行诚信协商。针对台湾的移民署禁止 Heidis 劳工入境的这一件事情，在法院判决 Heidis 的解雇无效后，更显得这样子的禁止入国的措施是毫无根据的。 Heidis 工人遭受不当解雇的对待，为了争取自身权益，跨海来到台湾要求母公司出面寻求解决方案，却遭到移民署的不当对待，钳制身为一个人的基本权。我们要求元泰科技与 Heidis 社方立即停止官场解雇是不得已而且正当的这个谎言，立即履行韩国法院的判决，保障劳工的工作权。同时也请台湾的移民署正视 Heidis 的抗争是正当而且合法的事实，立即解除 Heidis 工人的禁止入国措施。如同这段时间以来公司的组装既是谎言一样，与此之际，元泰科技与 Heidis 社方必须做出答复，立即撤回官场以及撤回解雇，履行对73名 Heidis 员工的雇用保障。同时台湾的移民署也应该要立即撤销对 Heidis 工人的禁止入国处分。 Heidis 的劳工会竭尽全力，穷尽所有方法抗争，直到撤回官场、撤回解雇，雇佣获得保障的那一天。永丰余，你的这个企业形象啊，到现在已经烂到谷底了。好，如果你还想要挽救，你现在最应该做的不是上诉，而是应该立即履行法院的判决，立即保障工人的权益。好，
现在何寿川虽然被收押了，但是刚刚可以看到新闻，可以知道现在是由他的长子何义达来接任董事长。何义达之前在去年孩子工人来的时候，他也曾经发言过，说过对着周刊说，他觉得海底石工人抗争太超过了。各位，我才要说，永丰宇，你这样对待劳工，你这样洗钱，你才是真的最超过的。所以我们在这里还是要呼吁永丰宇、何义达，请你回头是岸，请你认真的跟工人协商，请你好好的履行法院的判决，不要再上诉了。